北美中文电视播出平台麒麟电视近日在北美推出 2.0 新一代产品和频道套装服务。此举意味着由新华通讯社主办的中国新华新闻电视网中文台与英语台将通过这一平台和北美观众见面。当地时间13号，在加拿大安大略省多伦多市举行的麒麟电视 2.0 发布会上，麒麟电视有限公司副总裁黄天波演示了麒麟电视的中国新华新闻电视网中英文电视台播放功能。黄天波表示，中国新华新闻电视网中英文电视台通过麒麟电视一步到位面向北美的观众播出，这是麒麟电视作为网络电视所具有的优势，即多、快、好、省的把电视频道直接传输给用户。麒麟电视 2.0 全新一代产品及服务使用全新的节目传输技术，是全球首个通过公共互联网提供高清中文电视频道的运营平台。首批登陆麒麟 2.0 频道的包括湖南卫视、上海东方卫视等6个中国地方电视台的高清频道，以及82个中文电视频道和20多个主流英文频道。麒麟 2.0 为用户提供电视、个人电脑和 iPad 平板电脑3种播放平台，并使用从各电视台节目源头接受高质量信号的方式，为观众提供标清和高清的播放模式。交互式频道即时预览，让观众在收看某频道节目时，还能同时利用画中画功能观看其他频道播放的节目。据悉，麒麟电视目前已与海内外400多家电视台、影视制作发行机构建立长期合作关系，提供超过3万小时的点播节目，为美洲、欧洲及东南亚的海外华人服务。